Hello， 各位观众们，欢迎回到来收看 Officer CK 今天星期六的影片。那 Red Dawn 也就是这个战争模组系列的这个影片。那么呢，各位，昨天影片好不好看？记得哦，按下订阅，还有别忘了记得按下你们的赞 ，OK？ 这是我们非常需要到的。好的，所以今天呢，这个 Red Dawn 呢是。我们上次呢是说要占领这个地方，然后结果没有，好像没有占领得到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就占领掉它 ，OK？ Take this current, let's go。然后呢，今天我会乘坐这辆直升机，然后呢来向我们赶开战争 ，OK？ 因为之前呢，我有使用过，就是在这陆地上赶战争，但是结果我发现到是不能，没有办法，看掉一条，啊，这样子下去就可以了。直升机肯定可以搞定他们，对不对？哇，好多军事啊，要跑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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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继续跑吧！炸死你们，炸死你们，炸死你们呐、啊！啊！确实。OK。哎呦，还要炸我飞机哦，还要炸我这辆 helicopter， 没那么容易。哇，就借力还跑他 ，OK， 总算炸到了。还有吗？这样子就可以了啦。追踪你们啦、啊，这个追踪弹很容易就可以追踪你们了，这是太简单了。下面有一辆他们的这个战车是吗？军事的战车在哪里？OK， 看见了，那好像，哦，掉下去的话，我们就不用理会它了，我们去射那些军事。哇，好多啊！哇，这边好多哦！炸死你们啊！哇，好多，真的是！我看我的军事不用来，我都可以有办法打赢他们了。我的飞弹也是用不完的哦。来射吧！哇，真的很多哎！OK， 然后去找他们让其中一辆战车，他们的战车在哪里？哎，看见了。这辆是他们战车，但是他们的战车没有用，全部飞下山了，哈哈哈哈，他们的战车全部飞下山了，好没用啊！还是直升机比较好，太容易了，直升机真是，哎呀，比较容易一点射杀他们，不然的话真的太难了。等下我随时随地呢就会跌下山，真是太危险。这样子还是比较不错一点 ，OK， good， 来。哇，还有一大堆在前进，你看我们的军事在前进啊！前进吧！加油！我们可以做到的。哇，那边还有一大堆来哦！哇，太多了吧？我们有办法射得完吗？这不简单呢。多一下，哇，很好射，这样子，太简单了，
OK， 来再射再射再射，全部死亡死亡死亡。哇，我子弹真的是要射不完的样子。对，炸到他们的这个战车，他们的战车也是要向我开枪，看到吗？哇哇哇哇，是吗？向我开枪，你都炸不死了你！哇，这么硬哦！惨了，这场战争我可能会输哎！他战车太硬了。OK， 来，我们退后先。OK， 再继续进攻。太多了，太多了！他们的这个战车已经去了，那个军事的车全部已经到达现场了，所以呢，我的军事可能没有这么好容易杀他们了。这场战争有可能会输。但是你看，我在军事他们变在的地方，全部站在那边静静不会动，所以呢，一个一个可以把他给射死。快点，快点，我们搞定完这一个地点之后呢，我们就要进入市区哦。OK， 我们就要进入市区哦。那、哦、这一辆也是他们的战车来的 ，OK。OK。这我的军事不会向我们开枪了嘞。战争感觉好像停息到完了，只是靠我这样子才射的话。这你们干嘛、啊？你们人四十五位，刚才到现在我是四十五位，不会改。哎呦，血哦，那边又变出来了。哇，好多军事在变出来了。OK，OK， 一大堆军事就变出来了，你看啦、啊。哇哇哇，他们叫我开枪，他们叫我开枪哦，这真的是来了，真的是来了。OK，OK， 不好意思，我说错话了，也许可能我说错话了。OK， 来，哇哇哇哇，哇有点难啊！瞄我啦，瞄我，瞄我，瞄我，有本事你们来瞄我！这地方我要把它给占领下来，所以呢，我绝对不会放弃的。呀，射完了。39位了，打平了，打平了。OK， 我们赢了，我们赢了。多亏有我啊，对不对？多亏有我嘛。哇哇哇！他们又向我开枪了，不可以不可以不可以！哦，嘘嘘嘘嘘嘘！哇哇哇！是吗？向我开枪吗？啊？每一辆飞弹都会飞过去找你们算账哦！绝对不用想活，你们输了吧？这场战争我们赢了 ，Yes！Good job， 很好。2、1，赢了。OK，Hong Kong troops have taken Mao Zedong from Russian ground force。
我们赢了这场战争。Good job， 来把剩下的那些军士全部给打死吧。还不退兵？你们还不退兵？你们还不退兵？你们真的是死亡了啊！十八，各位快点！炸到七七八八了，哇！我的这个直升机的玻璃都被射烂了。这样子我应该停放在哪里？我知道讲直升机。啊！是！哎 ，OK， 我停放在这边，也许这边比较好一点。正好这个地方可以哦。先慢慢下，小心。OK， 可以了，成功。OK，good job。哈哈，我们成功把这点占领下来了，剩下的军士们，走开吧你！还没死啊 ？OK， 你也是，走开吧你 ！OK， 如果这地方已经好了的话呢，那么我就要进入这个市区了啊，各位。我们今天的任务呢，就是正式要进入市区。哎，当时的时候我很想要进入市区，也有开直播关系，但是。然后结果呢，很失败的是，我们没有办法进入市区。然后也我记得那边有一些粉丝就是说，一直要我使用那个什么，那个叫什么，那个啊、那叫什么东西啊？那个 mini gun 是吗？对 ，mini gun。哦，你在那边啊，去死吧你！要使用 mini gun 是不是？所以呢，我也是会有考虑要使用 mini gun， 但是呢我已经说了，就是我们要打入市区之后呢。我们才可以拿到那一个 mini gun， OK。所以我们现在打入好了这个市区啊，现在，OK， 武力全部很够啊， OK， 可以，全部武器全部都是够了。但是这支枪呢，子弹好像没有这么够了，所以呢，我要装子弹，先回到去我的这个兵营那边先。把那些子弹呢装满之后呢，我们就驾驶那些强烈的战车呢去到市区啊。OK， 来 ，Let's go。喂，你干嘛 ？OK，relax。OK， 现在我们要去的地方，哟，这样大致的一个老鹰。OK， 我的战基地在那边。OK， 我们现在进入基地先。然后飞往这个基地之后呢，拿了武器，我们就进入这个陆森都他们的市区那边。OK， 好，各位，所以现在呢，我们已经把那个武器呢，我们的武器啦，已经全部装好，子弹了，全部已经满满了。然后呢，我还是特地带了几班这个军士一起过来。然后我们现在进入，哎，我们两个人不要这样子好不好？慢一点，我们要打入这个市区啊 ，OK， 需要去到那个陆森都的市区那边打入他们的市区，要去占领他们的地盘，把整个陆森都给占领到完全部，这就是我们的目标。OK，Let's、okay, go， 慢一点，哇。OK， 所以现在我们差不多要到达那个地点了，来，三辆车，快点过来，跟着我啊。这个后面这个人呢、啊，很喜欢一直撞我车，看。那我就放慢速度，不要让他撞。Yes， 谢谢你啊，你帮我推我的车，不用用我的油啊，我不用用脚去踏油了，车自动会走的。OK，可以了，要到了。哇，前面有他们的市民哎，不要紧，军师来了。这是我们要射爆的地方 ，Yes， 毁坏掉他们的油泵。OK， 来，这地方就是我们要打。哇，还有人叫狗怪啊？怕吗？我们来了，你们全部人回家，不怕死的就赶快过来打。占领这地方，现在一二三 ，Go！Russian is coming.
他们全部躲在这个屋子的后尾啊。射得到吗？哇，我还第一次。OK， 那边又来，哇，好多啊！哦 ，shit， 我看不到了。战争就现在开始了。OK。等下他们的战车会过来的哦，看啦、啊，前面就是了，前面就是了。喂，你干嘛？你们不要这样子对我好不好？我是你们其中一个军队的，这样子对我撞我的车啊？喂，看看，什么事情？OK 啊，死亡了，这边又跑过来啊，去死吧你们！我坐在车里面，非常哦 shit， 来有，那个就是他们的军队是吗？不是哦，去死吧！射爆他 ，OK。那边又来另外两。在哪里？在那边。哇，这个比较强一点啊，这一两。啊，这个比较强一点的。OK， good。里面人赶紧下车啦！哇，又来！你们这些车辆武器是什么武器来的？射到你的车爆为止吧，但是真的是很硬，射不爆。OK， 那一边来，各位过来。Oh shit！ Oh no！ OK， sorry。OK， 怎么被我炸爆了？不是，没有被我炸爆，只是什么罢了？快点离开现场 ！Oh shit！啊，他们的 reinforcement 过来了，来，各位小心啊、哦！这个哈斯拉也被炸烂了啊！哈斯拉车在你啊 ！shit， 这个我最需要的车辆被炸烂了。嘿，下我们陆地战争吧！等一下拿 RPG 出来先，他们的车辆要过来了。OK。去死吧你们！拿出这个武器来。哇，还有车辆在那边走啊，在那边行驶都有，还有车辆啊，这么怕死吗？啊，你们怕死是吗？哇，好多啊！OK， relax。 OK， 死，这边死，这边死。哇，那边又来呀、啊！不会吧，这么多人对我一个 ，L 军是跑哪里去？喂，你给我死吧你！哇，还有这么多，那没了吧？哇，又来，那去死！哇，又太多了吧？不可以 ，L 军是不够力。OK，What the？ 还有谁？没有啊，我那边真的很多嘞。哦，叫他，我希望他们会派这个什么过来，那个军事车。哦 ，shit 了，不可以啊，不够打了。我需要躲起来一下。哦，这也太多了。
太多了，对，太多了。那、啊，哇 ，AK 刚变成这样子啊！切，什么事情？这那个没有显示出来哦。哦哦，我在这边。打我吗？来呀、啊、！OK。躲这是吗？你躲这，我看你可以躲哪里去。哦，射我啊！哎呀，啊，又来了！你们军射车，我看见了，去死吧你们！我射死了好多位呀、啊！啊 ！OK， 现在那边有什么鬼战车又跑过来啊？奇怪，我的那个，哇！Fuck， 那边这么多啊！好、哦、难打，这个真的是很难打啊、！Shit， 我要叫 backup 过来哦。有没有那些军射车可以过来？力量强烈的有吗？OK， 现在看到了，那是200多，还剩……去死！还没有死啊你！还没死！哇，这个是很难打这样子。哇吼 ，shit man！ 全部从那边的山跑下呀。OK， 这个很够力，这个很够力。靠，不叫我被他怪不能够。很可惜，我们连一辆军事的车都没有嘞！我的不老哎，好危险呐、啊、！OK， 这是谁的？他们的哦，他们的战车 ，Damn！ 哦、oh, ，shit！Oh my god！不要射我！不要射我！不要射我 ！OK OK OK， 他死了，他死了。这边也是死吧！哦、oh、shit，reload 了，在这时候 reload 了，惨哦！你要跑进去里面？啊，真是成功跑进去里面了。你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出来！哦，还跑出来了，跑出来了。我看见你啦！哎呦！我拿这支比较好。来，来啊，来！你以为这支就可以保护你们吗？啊？What the shit， 还射我，谁来的？这样厉害射啊！哦，看到你了，那去死！哦 shit， 那去死 ！OK good， 哇，好多钱啊 ！OK， 我的军事好像一位又没有出来啊，现在我一个人吧，现在我一个人对打。哎呦，好难打嘞！这样，我叫一点，哇，老尾 shit， 我闪不到。OK， 那个应该是他们的人来了。难道这场战争完了嘞？结束了吧？
这场战争结束了。没有，还没有结束，还没有结束。奇怪，没有人了了。OK， 我现在叫我的这个 backup 的军士过来先，帮忙我一下。来来来，下车下车，哎呦喂！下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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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我要使用这一辆车哦。Come on， 你也是 ，Come on，Come on。然后你也是 ，Come on。我要乘坐这辆车，快点快快。OK， 这场战争目前打到怎样？他们的军事好像完全已经没有在这一边了，所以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们已经胜利了还是什么？不明白，让我看一下，我们胜利了吗 ？We won the battle， OK， 我们赢了，我们赢了，这个地方我们拿了。这地盘我们拿下来了 ，OK， 很好。哎，等一下先。喂，不是讲我们拿出哦？我明白什么问题了，因为我没有跑去那个地点，我没有跑去那个战争的地方，所以才会好，我离队了。哎呀，难怪啦，这样子的话我根本就，哎，他说我已经拿了这地方啊 ，abandon the place， 再 take。但你在哪里哦？不是说好的是这个地方吗？哎，我现在在哪里？我现在不在这个地方咩？等一下，我再试走一次。OK， 对，现在才开始打，刚才那个呢？然后刚才那个不算了，加油啊加油啊！你们快点射，快点射啦！哎，这一次我们不可以离队哦，不可以离队哦，因为刚才我好像跑太过远了。射吧射吧射，快点射！那边还有增加他军事要来哦，那边来来来，我们去那边先。OK， 对哦，这一边来。前面。这样才对吗？这个还是真实感吗？我的军队刚才蹦跑哪里去？我以为我赢了这场战争，那你知道呀，还是没有赢。喂 ，What the hell？ 可以把我 What the？ 哇！来哦来哦来哦！这个锅里，把它给炸爆哈！快点，炸 ！OK， 很好，再炸好来。喂，你在炸那个店干嘛？还在射我们的车，看到吗 ？Oh shit！ 射他啦，快点！哇，然后你在自己射你自己的军队啊！不给了，我要去那个刚才我们变出来的地方，那个很多啊。这样，我跑进去吧，从机器里面。啊！不要炸到自己的车就好了。喂！不要 ，OK。他们在这边。
在上面是吗？我们已经把它炸完了吧？哇，那边又来了，那边又来了，一大堆一大堆，我有很多、哦。哦、oh, shit， 我不可以了，我车不可以了，我车不可以了，我车不可以了。停下车，停下车，停下车哦！跳跳跳！哦、oh, shit！ 哦、oh, ，go！ 哇，好大，好强烈的战车这个。哎 ，what the fuck， 怎么？我的手榴弹呢？丢啊！炸错地方了，炸错地方了，快点丢，快点丢，快点丢！没有炸弹了，没有炸弹了 ，what the fuck？你看，还是瞄着我，还是瞄着我。哎呦！哇，一直瞄我，一直瞄我是吗？那，气死吧你！哇哇！OK， 搞定！总算把你这辆车给炸爆了。看我军事应该会输了这场战争。不可以打，不可以打，太难打了。OK， 哦 ，God， 不可以了，我已在车站里面了，等下我被炸死哦。哎呦，无力哦，他们的这个无力。OK， 还剩二十二位罢了，我的军事还剩二十二位，我们输了这场战争，我们输了，这是我们的军事的那个力量不够。Oh my god， 不可以，不可以，我们撤退了，我们撤退了。啊，不可以，我们撤退，撤退，撤退。We lost the battle， we lost the battle。啊，这辆车，奇迹终于出现了。小心，小心，小心，各位下车，下车，下车。让我来驾辆车吧，让我来反败为胜啊！而且也是很难救的回来了，打不到，打不到，难打。继续攻进去里面，快点，不能人，不能留，不能留。继续攻，继续攻，继续攻！哎，红光突然停更，怎么说呢？这不是讲我们已经输了吗？这一场战争？哦，在前面，就在这边，在这边不可以，在这边不是。接下来我们军事的车是吗？上下原先，因为我们现在还没有放弃，我们还在继续的在占领他的这地方。而军事已经很多辆车已经过来了，所以我们绝对不会放弃。来 ，take the guns ready on this。没有啊，不是啊，这个地方还是属于他们的吗？但是有我很多，有很多我的军事在那边了。我 ，OK， take 这个地方我要拿下来。各位准备，准备，准备，你们准备。哦 ，shit， 还有。来呀，我有这辆车，我怕你们吗？啊？告诉你，一点都不怕，好不好？啊？一点都不怕，一点都不怕。
你是想战车在我旁边是吗？那炸爆你，顺便再炸埋你干妈边的那些小妈仔，全部死吧！这些物资也不用存了啊。啊，救护车你也是要过去啊，好啊，一起成为他们的那种什么死亡的那种物件吧。哇哦 ！Oh shit！ 哇，这辆车躲完真的是一够硬啊，没有这么容易爆嘛，真的是太强了啊！去死啊你 ！OK， Oh shit， 不可以，走错路了，那边要打起来了，那边要打起来了，赶快过去。协助我的军士们，快点！不给那个活啊，全部不能活，死吧 ！OK， 那边又来了，那边又来了，呜呼 ！This is all nice, man。那你们两位交给你们了，死吧！OK， 那边又有一大堆要跑出来了，那边又有一大堆哦，这个他的战车气死了，还没有爆啊！哇，看你硬还是我硬，我这辆车果然是很强烈。哦 shit， 我自己炸爆我自己的航上车。啊，那边变出来了，那边变出来了，一大堆跑出来了，跑出来了，跑出来了，变出来了，变出来了，变出来了，所以一变出来就马上死吧。已经炸了很多了啦，可以了吧 ？OK， 那边又我们的军事那边又中了，又中事情了，又中事情了。那里？他们在哪里？他们在哪里？他们在哪里？躲在里面啊！躲在屋子里面啊！躲在屋子里面，我去炸屋子啊！那边好像也是有人变出来的 ，reinforcement 是吗？来啊 ，reinforcement 全部给你们死 ，reinforcement， 那是我自己的军事的车啊，这个大炮车是很强啊，我喜欢。OK， 来，后面还有是吗？哪里？看见了，这些我军事全部我们很占领了，越来越多了 ，yes， 我们要赢了这场战争，这场战争我们差不多赢了。里面看见了，哦，不可以啊，杀不到。来，OK， 他们是哦，哇，那边很多哦。我要快赶过去一下，我赶。哎，你故意了是不是？他没有撞我会死是吗？故意来撞我是不是？我知道你一定故意来撞我了。Hello， 全部没有办法出来嘞，不好意思啊，我给炸完先。OK， 然后到这一边。还是可以了吧，很多已经被我杀了吧，已经有很多已经被我杀了吗？哇，那边一大堆又跑出来了哦，够力，打不完啦。是啊，他们很多已经死了，那边还有，你这个家伙走开，这边吗？是吗？你们就是这边吗 ？OK， 那边有两。强烈的军事车来哦！哇哦哦哦！炸！哦，秀，炸我自己人哦！
哦，shit， 不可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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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人要炸我车，有人炸我车，他们知道我很强，他要炸我的车了。哦，那边还有一辆。哦 ，shit， fuck， 谁炸了？我看不到那辆车在哪里。是你吗？应该就是你了啦。不好意思哦，不会有直升机过来的。叫我看一下，那直升机是哪里来的？我的 shit， 你们 reinforcement 这样够力啊？哦 shit， 我的车着火了。喂，那是直升机来的，真的哦。坏人的直升机，现在是我们的直升机。谢谢，我吃到爆，我吃到爆。哦吼吼吼 ，OK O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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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K， 那，我觉得那应该是我们把坏人的直升机，不是我们的直升机的。去死吧你！直升机都来呀、啊！果然市区就是，哎呦！OK OK， 我不给人家打了，我的车要爆！哎、欸，没有爆，火烧完了，火烧完了。OK， 火烧完就应该还是 OK 了，因为我的车够硬啊，够硬啊！直升机都叫过来是吗？啊啊！原来你们市区有这么多这个资源啊，很好。看来我们要抢你们地盘来得取更加多的这些资源，我们就可以占领更加多的地盘了。来，我帮忙你们。他们从山上下来的，我知道，大家已经吃过了。在屋子里面哦。OK， 那边又到地狱跑出来了，哇，那边真的很多。OK， 来，那 ，OK， good， 炸到七七八八了，你也要跑的吗？OK， 可以，已经炸了很多了。这一场战争我肯定我们会赢了，剩下的不多了，用陆地跟我们战争吧。哎呦，好危险哦！哦 ，shit！OK，、okay， 死了，死！哎呦，这样射你，哇，这样多啊！不给，很多很多。Oh shit， 那个大坏人要来咬，去死啊你！还有18威爆，加油！哦呦，后面要该射我自己的人呢，对吧？射我是吗？来，你敢射？我们要赢啊！我们这场战争要赢啊！拜拜 ，winner。OK， 我们硬要，第一个市区的地方我们已经成功占领了，所以呢，现在我们再要再往下去啊。OK， 有很多很多他们的这些坏人全跑出来了 ，back up。躲起来先。
这样子我命不够打，等下我一死，哟 shit， 等下我命会死掉，我死命会死掉。OK OK。哎呀，怎么我在搞什么鬼？哦，这么准啊！谢谢谢，太准了，太准了。哦哦，全部包围我了。是要烧死我是吗？没那么容易。啊！还有哪里？你躲在我车后尾，我都看到你。快点跑，快点跑线，快点跑线！哦吼吼吼吼！来了，救命啊！救命！喂喂喂！救命！救我 ！OK， 有骑士全部来哦！救我先，救我先！Yeah，OK，搞定。小心啊，小心！那边还有人，那边还有人。后面，后面，后面。Boys, oh shit！ 你要炸我的？还有可爆吗？没有爆。OK， 死了。OK， 总算我们今天都成功到这一边，就是我们已经成功第一个占领了。他们第一个市区的地盘就是这一边 ，OK。接下来我们哦，这边已经占领了哦，这样我们占领两个地方了哦，太好了。但这个地方我们可以很容易就可以拿下来了。来，我占领完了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就要以续集的为主哦，就是要接下去下一个影片 ，OK。因为我不可以拍太久的时间。OK， 来，快点上车，上车，上车，我们直接再去占领。下一个地点就是很靠近这边罢了，就是很上面这边那个点。这三个点占领到完了之后呢，慢慢的、慢慢的打下去。哇，那边好像是山顶来的哦，对吧？我记得那个地方没有错的话呢，应该就是那个首相府的地方，好像是，我觉得是。哇，我的车漏烟了，哎，不容易，它会被爆炸。我叫我的 backup 怪一些比较好。来 ，backup 有吗？只要你加一辆哈斯拉来找我，我们可以换车。因为我车这样漏烟了，我怕等下会爆炸。OK， 你身上是什么车来的？OK， 这两个是可以考虑一下了。来。上这辆车啦，这样也是有这样子的能力，它可以炸过去，但是这个比较慢一点啦。OK， 各位准备好了吗 ？Let's go！ 喂，小心小心，你来。OK，Let's go！ 那边有一位也站在那边，不懂是在哪里。他站在哪里？哦哦哦！看到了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！这是他们的军事车 ，OK。是这个地方啊，我们要占领这个地方。哇，这个地方难哦，我们要跑进去里面呢。喂 ，shit， 这位直升机。编出来的直升机，哇，你们厉害呀、啊！编出来的直升机啊，哈哈哈！哦哦哦哦哦！哦，血他们的武力就是够强，将够力，那很够硬啊！这辆车，哦呦，够硬哦，这样很够硬哎。OK， 来来，下车下车。各位准备好了吗？武力全部 OK 啊，够啊，
我们要开始打这个地方了。这个地方要打的话呢，我们要站在高顶那边，因为高顶上面呢比较可以有一个很好的视线。OK， 现在目前还没有军事在这边，但是刚才外面那些军事呢，应该是正在想要离开了，是什么不懂 ？OK， 来 ，Light Attack， 134 ，OK， 来哦，我们军事来哦，你看啦，来哦，时间。哪里？哎，他们目标锁定，有看到吗？我没有看到他们呢。哦，那边打起来了喽！那边打起来了。我跑上去先，这边的话应该是可以看得到，比较清楚。哎，这么这样子的话可以看得比较清楚，对吗？希望啊，希望是真的啦。OK。哎呦，炸得很够力嘞！哦，看到了。OK。死。很多啊。我的手榴弹呢？没有手榴弹了。OK， 来，我们用这个。RPG 再力给你们。这场战争我很难讲我会赢，有可能我不能够赢。Oh shit， 射不到。那很多，他们就要跑进来打，啊！我这样子射也没有办法射那么多啊，最惨就是我没有那一个什么机关枪支可以吗？啊 ！AK 干射你都不中，哇，全部跑进来了，不是我炸药就好。去死吧你！来出来！OK， 是那边也是，那是120，他们还有军校有120。哇，那边一直炸哦 ！OK， 是啊，进来呀！跑进来！那很难瞄一下，因为那个地在震动。他们的那个战车跑出来了。哇，谁射我？哇，怎么跑这么高啊你？
啊，没跑进来，跑进来，全跑进来。哎呦，叫不到我。全部要射头。Oh shit， 那个开枪开很准啊。你以为你那个散烟弹可以射上来咩？你再傻一点。哎呦，要炸洞，要炸倒这一栋楼吗？你绝对不可能可以有这样子做 ，OK？ 这栋楼是不可能会被你炸爆的。哇哇哇！全部跑上来了，全部跑上来了。全部躲起来了啊！我难受现在。OK， 难受。这三位，去死！你也是死。OK。哦呦，很多嘞！哎呀，不可以哦！他们越来越靠近我，射不到我。如果手榴弹就好 ，RPG 请你吃啊！血这么多啊！哇，老尾难了。我瞄准他们头，我才可以射，不然的话我没有瞄准他们头，我射不到。哇，我好幸好我有这个很强烈、很硬的墙壁，炸不到我嘞！我看这场仗我们输了，因为呢我没有办法能够去打，因为我要下去的话，我又没有那些车辆啊，还是武器之类的。叫一点大家过来先啦，可以啊，帮忙我一下，协助我一下，我现在没办法打了。OK， 四位、三位、两位、一位，我们输了。这场战争我们输了 ，We lost the battle， 我们输了，我们输了，这场战争我们输了。看得出是我们输了，因为真的是打不赢他们，不要紧。所以这个地点呢，我们就记着下来先。我们要再继续的啊、再跟我们打斗过，所以我先暂时躲在这边先。我下一集呢会从这边再下去 ，OK？ 好，所以下一个影片我们再见，各位，谢谢各位的观赏 ，Thank you。